跟你们开箱的是这一台，看得出来是什么吗？它其实很像保温瓶，其实不是哦，它是海尔的咕咚手持式洗衣机。那它其实会针对说衣服不小心沾到的污渍啊，像是咖啡、酱油、辣椒油这些，还有口红，还有粉底液，还有小朋友说就是常吃副食品常沾到衣服啊，这些都可以用咕咚手持式洗衣机来做个及时性的处理。那我们就接着开箱